全家被流放西南雾岭那一日，沈府哭声震天，所有人都觉得沈家完了，只有我差点笑出声。雾岭，上辈子我就是雾岭人，那里有瘴气，有毒虫，也有满山救命的药。别人去雾岭是送死，可我去雾岭是回家。永世不得回京！我爹没有参谋，沈家是冤枉的。此以下还敢喊冤？臣沈庭远问心无愧。有没有跪，圣上自有定夺。沈大人，接旨吧。罪臣接旨。那和判死有什么区别？听说那地方10个去了1个死，沈家这回完了。他们以为这是沈家的死路，可只要是能活着到雾岭，沈家就还有救。这是我娘留给我的。沈家都没了，还留什么念想？圣旨说抄没家产，没说可以当抢妇人贴身之物。你敢顶嘴？官爷奉旨办事，若闹出逼死女贱的事，回头上头问起来，你也不好交代。哼，牙尖嘴利！你什么时候敢这样说话了？娘，越到这时候越不能乱。书恒，听姐姐的话，从现在起不许乱跑，不许乱吃东西，水也不能随便喝。姐姐，我们会死吗？不会，只要我还在，沈家就不会死在路上。族叔、沈母、阿瑶妹妹，恒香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听说家里出事，实在放心不下，便来送一程。恒香，退后些，别被牵连。当年沈家多风光，如今还不是成了囚犯，流放雾岭，怕是活不到明年了。沈大人不是贪官啊！不要命了，这种话也敢说？京城不要沈家，那沈家就不求他要。雾岭是死地也好，是蛮荒也罢，只要到了那里，我就有办法让沈家活下去。不能喝。姐姐，我渴。路边死水不干净，喝了会出事。走，别装死。你怎么知道那水不能喝？从前听人说过，流放路上最怕病，能少冒一次险，就多一分活命的机会。谁倒下谁自己认命。这还没到雾岭，虫子就这么毒，若真到了那里，咱们可怎么办？阿瑶，你摘这些野草做什么？揉蒜熏烟，可以驱虫，贴身带着也能避些蚊蚁。你怎么知道这些？以前见人用过。哥，拿去给爹娘和书恒，今晚歇脚时找干草一起熏。雾岭的虫比这里更毒，咱们得从现在开始防。好，我听你的。姐姐，这草真能救我们吗？能救一时，等到了雾岭，姐姐还能找到更多能救命的药。又来一户，看着细皮嫩肉的，怕是撑不了几日。以后你们就住这儿，看你们自己的命。姐姐，有虫！别乱打，越打越散。阿瑶，这一路若不是你，咱们怕是连今晚都熬不过。爹、娘、哥，咱们现在什么都没有了，但只要人还在，就还有路。阿瑶，你说怎么做？他们以为流放雾岭是沈家的死路，这一世我要靠这片山，让沈家重新活过来。阿瑶，你今日不像从前了。娘，咱们已经是流放犯了，再像从前那样活，会死的。可你以前哪懂这些？人到了死路上，总得学会活。睡吧，明日还要修屋。屋子潮，地面湿，虫蚁多，不先把住处整理出来，沈家撑不过几日。阿瑶，你这是修屋还是拆屋？这屋子湿气重，不通风，人住久了会病。水要排出去，地要垫高，草席要晒透，窗缝也不能全堵死。你以前连柴火都没劈过，所以现在补上，能当风比当小姐有用。总算像个能落脚的地方了。能落脚还不够，得有吃的，有药，有银子，沈家才算真正活下来。这是荠菜，嫩叶煮汤，这是马汁线，洗净焯水再吃。姐姐，那这个呢？别碰，有毒。它长得最好看，抓有毒。山里的东西不能只看样子，好看的未必能吃，难看的未必没用。以后不认识的草不许碰，更不得往嘴里塞。阿瑶，你怎么什么都知道？雾岭这种地方，毒草和救命药常长在一处，认错一步就可能没命。冷，姐姐，我冷。恒儿，怎么这么烫？请大夫，得请大夫。镇上30里山路，来回一趟天都亮了。爹，把恒儿后衣解开，别捂着。哥，开窗透气，再拿干净布来。发热还开窗，还不捂汗？不能捂，越捂热越散不出去。他现在要退热、补水，还要药。药？这里哪来的药？后山有。哥，跟我去采青草。现在夜里
现在，夜里山上有野兽。爹，是野兽可怕，还是恒儿没命可怕？阿瑶，你到底要找什么？青蒿，那是什么？能压胀热的草。你确定？确定。找到了。你真能救恒儿？能。你以前从没学过医。哥，现在不是问这个的时候。恒儿在等药。谁？新来的流放犯，你认得这草？认得，家中幼弟染了胀热，我来采药。知道怎么用？先用，捣汁，不能久煎，煎久了反倒散药性。这话不像京城来的小姐会说的。人命关头，小姐不小姐的不要紧，能救人才要紧。水烧开了吗？烧了，烧了！阿瑶，这真的能喝？能。这毕竟是草汁，万一……爹，再等下去才是真万一。倒真不是乱来。恒儿，张嘴，乖，喝下去，喝了就不冷了。他还在发冷，真不能盖厚些。盖薄被，别压太实，水一小口一小口喂，别呛着。阿瑶，这药真能救他吗？能不能救，天亮前就知道。这药什么时候能见效？1个时辰，看热退不退；2个时辰，看寒战止不止。若能睡稳，就有救。娘，再喂2口水，慢些，别呛。好，好。退了，真的退了，活了，恒儿活了。阿瑶，你这本事到底从何而来？算不上本事，只是刚好知道怎么活命。爹，别问了，恒儿活着比什么都要紧。是啊，小丫头，这雾岭不好活，不过你倒像是知道怎么活的人。一株青蒿能救恒儿，那满身药材就能救沈家。给孩子补补。岑老爹，多谢您。谢什么？你这丫头有胆也有本事，往后山里有什么不懂的，来问我。雾岭虽苦，却也不是人人冷眼，人情要记，恩要还。但沈家不能一直靠别人施舍活着，这份人情，咱们以后得还，会还的。接下来咱们怎么办？进山。还进山？山里有吃的，也有药。山里出路才是长久，先采能吃的，再找能卖的。只要换来第一笔银子，沈家就有喘气的机会。你慢些，这山路湿滑，旁边这种叶子细碎、气味苦的，才是咱们上回用过的青蒿，别认混了。那边是半夏，有毒，不能随便碰。湿土下面可能有茯苓，那几棵树是黄柏，皮能入药，但不能还剥，伤了树以后就没了。阿瑶，这些在你眼里都是药？不只是药，是粮，是银子，是沈家的活路。哥，你记住，采药不能贪，小的留着，根要留种，树皮不能剥一圈。今日把山挖空，明年就没饭吃。好，我记住。怎么了？何首乌，而且年份不短，很值钱。拿到镇上药铺，少说能换几两银子，但挖坏了根，价钱就要折一半。既然值钱，为什么不全挖了？这山不是只供咱们吃一日，要靠它翻身，就得让它年年都有东西长出来。哥，3日后我去镇上卖药。你一个人？我一个人。旁人眼中的绝境是我的退路，旁人眼中的死地是我的药山。这不是黄迷沟那家的姑娘吗？背着一篓草来镇上，难不成还想换钱？赵掌柜，收药吗？山里挖来的东西可不是长得像药就是药。姑娘，药材不是野菜，别挖一筐草就来卖。懂不懂？您看了便知。这是何首乌，还是有些年份的。28年上下，品相完整，没有虫蛀，断面纹路清楚。挖的时候没有伤主根，只折了几根细须。你还懂看药材？略知一二。这不是黄迷沟那家的姑娘吗？背着一篓草来镇上，难不成还想换钱？赵掌柜，收药吗？黄迷沟那家的姑娘还是有些年份的。28年上下，品相完整，没有虫蛀，断面纹路清楚。挖的时候没有伤主根，只折了几根细须。
这些都是你采的？是。从哪儿采的？山里。你想卖多少？我初来乍到，图个长远，3两2钱。你倒是会算，小姑娘。赵掌柜给公道价，往后有好货我还送来。若今日写得太狠，往后我也只能换别家试试。行，你这丫头比许多老药贩子还稳。3两的2钱。多谢赵掌柜。下回若还有这样的货，直接来找我。不过药材可不是闹着玩的，认错一味就能害人性命。所以我不会认错。这是沈家重新站起来的第一点本钱。姐姐，咱们以后是不是就不饿了？只是刚能喘气，离站稳还差得远。药材还能卖，银子也有了，你还愁什么？愁来路。好药多在深山陡坡，蛇虫野兽不少。我一个人日日往里钻，迟早会出事。想把药材生意做长久，得有人帮我们采。找谁？找真正熟山的人。苗寨。苗寨的人熟山路，脚程快，赶往深山去。他们缺的是认药、验货和卖药的门路，我们缺的是稳定药材来路，两边合起来才是生意。合作可以，但银钱来往最容易伤人心。所以先立规矩，药材按品项分场结钱，好货高价，坏货不收，账记清楚，谁也不吃亏。你早想好了？从卖出第一篓药开始就想好了。啊！几位姐姐好。你是新来的流放犯？是，我叫沈书瑶，住在黄迷沟。黄迷沟啊，你一个汉人姑娘跑这里来做什么？采药。汉人姑娘细皮嫩肉的，怕不是把野草都当药吧？那你看看这几样能不能卖？这个不能入药，为何？它长得像清热草，实则有毒，误服轻则腹痛呕吐，重则伤身。若拿去药铺，不但卖不了银子，还会坏了名声。你还真懂。做药材生意，第一件事不是赚钱，是不能害人。你想和我们寨子做生意？你们熟山路，赶进深山，我认药也能卖药。你们采回来，我验货、分等、晾晒，再送去药给价，当场结钱。若我少你们一个铜板，这生意便作罢。镇上的药铺最会压价，我们寨子以前背一篓药下山，最后只换几个铜板，所以我来收。你们不用去镇上受气，也不用担心认错药，我教你们辨药，告诉你们什么时节采，怎么晾，验过之后我当场给钱。你一个流放犯，拿什么让我们信你？今日先试，你们采1小篓黄金给我，我当场给钱。若我少你们一个铜板，这生意便作罢。成，我倒要看看你这个汉人姑娘到底有几分本事。跟上，山里的路可不会让着娇小姐，我不是来当小姐的。他竟然真跟上了。这里有黄金。你倒是真能找。黄征要挖根，但不能把旁边幼株全毁了。大的挖，小的留，根旁铺土，明年还能长。都挖了，今日不是卖更多？今日挖掘了，明年卖什么？做生意不能只看一日，哪种能采，哪种留一节，哪种根有毒不能碰，哪种雨后不能采。这个呢，有毒，得会炮制才行，先别碰。那棵树黄柏，宜能入药，但剥一圈，树就死了。要取，只能取一面，伤口还要避雨。沈书瑶，你不像流放犯，倒像个老药商，能让人活下去的本事，不分出身。这几株怎么不要？根伤了，你洗太净。这次我不扣钱，下次不能这样采。比我们自己去药铺卖多多了，这只是开始，以后采得好，我能给更高价。若你们愿意，我每3日验一次货，价钱按等别走，账写清楚，当面结。我能信你，可寨子里的人未必都信，那就先试3日，3日后你们拿到银子，自然会信。行，沈书瑶，这生意我们寨子先跟你试3日。有人一起做才叫生意。这个是黄竹，这个是茯苓，这个有毒，不能碰。我要让整个黄迷沟都知道，跟着我能有饭吃。恒儿都快成小药童了。一个人采药只能救急，有人一起做才叫生意。沈姑娘，我们也能采药卖给你吗？只要是山里的草，你都收。不是草都收，东西对，成色好，我照收。
认错的、有毒的、坏了药性的，一概不要。那你教我们认，我们也能采。不怕人多，药材生意单靠一个人撑不起来。我要让整个黄泥沟都知道，跟着我能有饭吃。明日起，我教认药，规矩在前，拿毒草糊弄，分文不给。小丫头也配管财路？钱一动，人心也就动了。哟，会采药的沈姑娘，你是谁？黄泥沟没人不认我。有事？做药材赚不少吧？在我地盘讨饭得懂规矩。什么规矩？往后银子分我一半。一半？对，女人家进山出阵，谁护你？我收一半，保你平安。王五，你是保我还是抢我？别给脸不要脸！黄泥沟死个流放犯，不稀奇。你的话我记住了。别找死！有你好看的！谁准你卖给沈家？孩子病着，等钱买米。黄泥沟的生意先问我。谁敢坏规矩，这就是下场。混账！我打断他的腿！站住！就让他这么欺负人？当然不，对付他，拳头没用。那靠什么？靠规矩，也靠人心。黄泥沟的人怕他，怕是因他能断饭路，我能给饭，他们就会站过来。阿瑶，小心些。娘，放心，今日退了，药路就断了。沈姑娘，药都脏了，洗净晾开，还能用。下次别堆太实，也别沾污水。沈姑娘，被王五欺负的药，我照收。真货好货，一文不少。帮王五坏规矩，往后没你的份。掺毒、冲坏、劫货，一次永不收。你拿银子收买人心，我按规矩做，你能给饭，自有人跟。黄泥沟的药材我收，想赚钱就守我的规矩。山口窄，别挡路。王五是吧？抢药，问过我们的刀没有？他也有今天。对付他，不拼拳头，断他的力，散他的人。阿瑶，你真像掌柜。还不够？这还不够？生药力薄，得做熟药。看什么？看赵伯怎么把生药变成熟药。你这丫头心思倒快。生药价低，熟药价高。若我想把生意做大，迟早得走这一步。炮制可不是晒干切片那么简单，火候差一分，药性便差一分。就拿黄精来说，生的不好直接入药，得蒸晒得方，去了燥性才算能用。我明白，但药材入口不能只凭我懂一点。你明白？物领湿热，药材水气重，若照别处的法子炮制，未必合适。黄精要先竞选、去杂、洗净，再看大小分批，大小混在一起蒸，火候就不齐，水气没散透便收起来，后头容易没坏。你连这些也懂？懂一点。我不敢自己乱来，所以我想请赵伯指点，也想请赵伯替我长第一批熟药的眼。你倒是稳。不是稳，是不能拿人命试错。你想学炮制？想学，先学会看，才敢上手。也想把物领的药做成能放心入口的好药。小丫头，你胃口不小啊。胃口小，
沈家在黄迷州活不久，胃口大也得一步一步来。你既然想学，就先看，看得懂再说做不做。看出什么？这一批切的厚薄不一，薄的已经干透，厚的里面还有潮气。若一起收进药柜，过不了几日，厚的会先没。眼睛盗毒？不是眼毒，药材会说话，看得细就能听见。明日起，你送药来，留半个时辰，我教你竞选征晒，但规矩说在前头，学不会不准自己乱做赎药卖。多谢赵伯，我记住了。雾岭有药山，可药山要变成银山，还差最后一把火。赵郎中就是那把火。沈丫头，先说好，我这里不养闲人。赵伯放心，流放来的小姐还真要干粗活啊！这些为什么挑出来？虫蛀的不能混，断根的另放，水气重的要先摊开，不能直接进蒸笼。我还没教，你倒先会了。药材到了手里，先分清好坏，总不会错。那你说黄精晒到什么程度能收？外干内润，折枝不断，气味微甜。若晒到脆裂，反倒损味。谁教你的？赵伯昨日说过一点，我记下了。我昨日可没说的这么细。这筛不能和那筛放一起。哼，都是黄尖，怎么不能放一起？这一筛切的厚，那一筛切的薄，薄的先干，厚的后干，混在一起收，厚的里面还带潮，过几日就会没。还真是。眼睛盗毒，药材会说话，看得细就知道哪里不对。沈丫头，你若真做药，怕是要成气候。我不求成什么气候，只求我沈家的药送出去不坏人命，不坏名声。记住这句话，做药的人心若坏了，手再巧也没用。明日开始，我教你黄精的蒸晒法，拿来我瞧瞧。好东西，真这么好？沈丫头，你这哪里像学了1个月，倒像是做了10年。赵伯教得好。哼，少给我戴高帽。这批货我按日价高2成收。多谢赵伯。往后若要做赎药，记住一句话，要是入口的东西，宁可少赚，不能贪快。我记住了，沈家的药宁可少出，也不能坏一片。姐姐赚了吗？净赚2两银子。2两，就这一批，抵得上从前卖许多生药的力。这还只是小批量试水，若收药跑制出货都走顺，往后能赚的。那咱们继续做。做，但诀窍不能一股脑往放，翻晒可以将人，分等火候验成色，定价和出货，必须咱们自己盯着。爹管账，娘帮你翻晒，进货送货，我来。我看火。那就从黄金开始，一步一步把沈家的赎药做出来。沈书瑶，你看这回的黄柏皮怎么样？剥得不错，没有伤树根。这批按上等算。跟你做生意，比跟镇上那些黑心药铺痛快多了。东西好，价钱自然好。生意越大，越不能乱。规矩立不住，银子来得再快，也会散得更快。老爷，亏了。不是亏，刨去成本和家中开销，净赚了50两。阿瑶，苦了你了。不苦，这才哪到哪儿，以后还会更好。光靠家里这一间小屋，产量有限，清洗、分拣、炮制、存放全挤在一处，迟早会出事。开春之后，我们建药坊。要想把雾岭药山变成沈家的根基，就得有自己的作坊。今日做多少，便结多少。
清洗分拣、蒸晒炮制、成品存放。药材不能乱走，脏药不进进屋，湿药不入成品棚。阿瑶，你这是要把黄泥沟都管起来？不是管人，是管药。药管好了，人才能靠它吃饭。沈家药坊招帮工，流放犯优先，做多少结多少工钱，男女不限，手脚干净者留，偷药掺假者永不录用。沈姑娘，女人也能来？能，洗药、翻晒、分拣，手细心的人更适合。那我们这些腿脚不利索的呢？能坐着分药就分药，能计数就计数，只要肯做事，沈家药方就有活。从破屋到药坊，沈家终于迈出了第一步。可药坊一开，盯上这块肉的人也该来了。从今日起，先学清洗、切片、翻晒。沈姑娘，我是不是不能来了？错了就记住，药材不是柴火，坏了不能将就。切片要顺纹理，太厚不易干，太薄伤药性。谁做得好，我当众加钱；谁做得差，我可以教。但谁偷懒、掺假、坏药性，从今日起永不录用。姐姐，这筛放哪儿？湿的干的不能混，半干的放东边，刚洗过的放西边。记住了。从前怎么也想不到沈家会在雾岭靠药材立尊。爹，活路不是等来的，是一步一步做出来的。这批还送济世堂，我亲自去。沈家药方想走出黄泥沟，还缺一个更大的买主。这个人不像普通上药。沈丫头来得正好，这位是陆公子，江南永和堂的人。今日看见你送来的黄金，便多问了几句。姑娘是沈书瑶，黄泥沟沈家人，也是给赵伯送药的人。这些黄金是姑娘炮制的？是。陆公子若有兴趣，可以看看。又添了些酒液，祛湿留香。姑娘这炮制手法不像乡野路数。雾岭湿气重，照寻常法子做容易反潮，我不过按这里的气候改了改。改得好，能把地方水土算进去，才是真会做药。敢问姑娘师从何人？跟赵伯学过几日，剩下的自己摸索。沈丫头聪明，一点就通。陆公子，这批药如何？好，这样的药材，沈姑娘每月能供多少？那要看陆公子想要多少。多多益善。黄金可以稳定供货，何首乌、黄败、杜仲、茯苓要看山里收成。珍稀药材我不敢虚报。不虚报。好，我喜欢和明白人谈生意。我叫陆行舟，若姑娘有意长期合作，明日可来客栈寻我，价钱货量交付规矩，咱们当面谈。永科堂，江南数一数二的药材商号。好。公子，黄泥沟流放犯出身，真要谈？出身不值钱，好药才值钱。陆行舟这个人有来头。沈姑娘，请坐。黄金、何首乌、黄北、杜仲、茯苓这几样目前能稳定供货，珍稀药材看山里收成，不敢保证每月都有。生药也收，熟药更好。若成色稳定，永和梯可以按市价90%收。现银结算？自然。每月定期交货，货到验收，银货2清。可以。若遇山雨瘴气，药材签收，货量按实情调整。我不会为了凑数，把次货当好货交出去。还有呢？永和堂不能越过我，私下挖我手里的采药人。货到客栈前，成色由我负责；货出雾岭后，路上损耗由永科堂负责。若永科堂压价、拖款或拿次货坏沈家药坊的名声，我有权停供。沈姑娘，你这是在跟永科堂谈条件？不是条件，是规矩。一个流放姑娘
敢跟永科堂立规矩？永科堂要的是稳定好药，而我手里有药有人也有规矩。陆公子若只买一时便宜，可以另找别人；若想长久做，就得按我的规矩来。沈姑娘，你比我想的还有意思。那我们就按规矩谈。还有最后一条，请说。沈家药房不做独家，永和堂若给得起好价，我优先供你。但沈家药房的路不能只压在一家商后身上。沈姑娘胃口不小，胃口小活不长。但我讲规矩，永和堂授信，我便受约。好，永和堂不缺货源，却缺一个敢把规矩说在前头的人。这笔生意我谈。从今日起，沈家药房不再只做黄泥沟的小生意，雾岭的药要往更远的地方去了。阿瑶，这一批货竟比咱们从前1个月赚的还多。姐姐，咱们是不是要发财了？往后订单会越来越多，作坊也得跟着扩。这只是开始，越是赚钱越不能乱，人手、账目、采药队都要重新安排。苗寨那边由阿朵牵头，采药队伍要固定。黄泥沟这边，男人负责搬运切药，妇人负责清洗、翻晒，孩子只做分拣，不能碰刀和炉火。每一批货都要写清采药人、日期、等级和处理。那你呢？我盯质量。小生意靠勤奋，大生意靠规矩。一旦坏了入口，是治病救人的东西，前面赚再多银子都没用。生意大了，盯着的人也该来了。沈姑娘，县令大人有请。县令找我妹妹做什么？哼，去了就知道了。你就是黄迷沟那个开药房的沈书瑶？正是民女。听说你生意做得不错，连江南的大商号都搭上了。不过是靠山吃山，混口饭吃。混口饭吃？你这口饭吃的可不小。本县问你，你这药房可有手续？可曾纳税？回大人，药房所占之地是家父从县衙办下的荒地文书，契书齐全，每月该缴的税一文不少，账册都在。大人若要查，民女随时奉上。账册这种东西，谁知道有没有作假？大人若不信，可以查账。药房每批药材都有来路去处银钱记录，哪日收的，谁采的卖给谁，账上都有。哼，查账？沈书瑶，你别忘了，你们沈家是流放犯，本县说你有问题，你便有问题。大人若只是要银子，民女今日没有，药房没了，采药人没饭吃，县衙往后能收的税也就没了。可若大人想要长久的税银，就不该断了雾岭唯一能把药材卖出去的路。你在教本县做事？民女不敢，民女只是实话实说。哼，本县给你3日，3日后50两银子送到县衙，否则你这药房就不必开了。50两，这不是要咱们的命吗？狗官，分明是敲诈！要不咱们给吧，破财消灾，总比药房被疯强。不行，今日给50两，明日他就敢要100两，贪官的胃口填不满。阿瑶，你想怎么做？吴县令敢拿捏沈家，是因为沈家只是流放犯，可他若动了永恩堂的货源，就不一样了。你要找陆行龙替咱们出头？不是替咱们出头，是让他知道，吴县令动的不是沈家药房，是他的商路。你是要借势？对，这一次不能靠银子解决，得让吴县令知道，沈家药房不是他能随手捏死的软柿子。沈姑娘今日来得早。吴县令要封我的药房，他要多少？50两1月。胃口倒不小。陆公子要的是长期供货，若我的药房被封，你的货源也断了，这个忙你帮不帮？沈姑娘这是来求我？不是求，是谈生意。我保你的货，你保我的路，互不相欠。哼，沈姑娘果然聪明，拿去给吴县令看。陆公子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一个做生意的人。做生意的人随手能拿出这样的信？沈姑娘不也不像一个寻常流放女吗？这封信不是让你去求情，是让吴县令知道永科堂这条商路有人看着，你只管拿账册和契书说话。他若真敢动药方，动的就不只是沈家。这次算我欠你一个人情。不是人情，是生意。好，是生意。胆子够大，也够会借风。沈姑娘，3日还未到，你倒来得快。民女今日来，是给大人看一样东西。这是吴大人，
民女今日来，不是求你高抬贵手。沈姑娘，这是哪里的话？雾岭药材如今走的是江南永和堂的路子，药材出了雾岭，进的是江南，往后也可能进京。大人若封我的药房，断的不是沈家的财路，是雾岭县的税路，也是永和堂的商路。税银我照规缴，一文不少。哪一批药材，哪一日出货，缴了多少税，账上都有。大人若要查，民女随时奉上。可若有人想借官威吞我的血汗钱，民女也只能把这封信移动送到该看的人手里，让上面的人看看雾岭县到底是谁在坏装生意。误会，都是误会。本县只是例行问话，哪里会为难沈姑娘？如此，民女便放心了。往后药坊照章纳税，还望大人照章办事。自然，自然。这世道，银子能活命，本事能立身，可要走得远，还得会借势。今日无限令退了，是因为他怕陆行舟背后的事。可沈家若想真正站起来，终究不能一辈子借别人的事，要让沈家站稳，光沈家富起来不够，黄泥沟也得跟着活起来。本姑娘也真是怪，赚了银子不藏着，反倒往外撒。是啊，真是怪，买地、修路、添工具，哪样不要钱？路修好了，药材才运得出去；药田买下了，来年便不用全靠山里采挖。工具齐了，这些银子不是花出去，是埋下去，总有一日会长出更多的银子来。短短1年，沈姑娘倒真把这死地盘活了。死地也好，活路也好，得看落在谁手里。接下来呢？药坊、药田、山路，你还想做什么？先把雾岭药材的名声做出去，再把沈家从流放犯3个字里摘起来。沈姑娘的心倒比药坊还大。心不大，活不远。若有一日你真想翻沈家的旧案，光有钱和商路还不够，还要什么？证据。沈姑娘，沈家当年的案子，你真觉得只是贪墨那么简单吗？自然不是。陆公子这剑法可不像是做生意练出来的。沈姑娘来得倒巧。是巧，还是陆公子根本没打算逼我？沈姑娘既然看见了，想问什么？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我却不是单纯来做药材生意的。那你来雾岭是为了什么？查一件旧事。什么旧事？与你沈家有关。说清楚。有些事现在告诉你，只会让你陷得更深。等时机到了，我自然会说。陆公子凭什么觉得我愿意等？因为你也想知道，当年到底为何那样快？圣旨来得太急，罪名定得太快，沈家连申辩的机会都没有。这不像一张普通贪墨案。陆公子最好记得，沈家不是你的妻子。我从未这样想过。那就好。沈姑娘，雾岭不太平，京城那边也未必忘了你们。那就让他们来。沈家能从流放路上活到今日，就不会再任人宰割。沈家旧案，怕是要重新翻起来了。少奶奶出事了！慌什么？奴婢听外头的人说，沈家在西南发了财。你说什么？说是沈家在雾岭开了药房，生意做得极大，还搭上了江南永科堂的路子。如今在雾岭县已经是数1数2的富户了。沈家还活着。沈家若真在雾岭站稳，旧案就不只是旧案了。那些账册，那些书信，早晚会有人重新翻出来。还有我亲手送出去的东西，不能被他们查到。沈书瑶不能翻身，沈家也不能平反。把镇管事叫来。少奶奶有何吩咐？西南雾岭有个沈氏药铺，你找个靠得住的人过去，先探清楚药坊货仓在哪里，谁守夜，货从哪条路出雾岭。少奶奶是想……我不管你用什么法子，我要沈氏药方出事，要他们的药不能再安安稳稳送进永科堂。小的明白。沈书瑶想靠药翻身，那我就先毁了他的药方。
沈姑娘久仰大名，听说沈氏药房的赎药，如今连江南永和堂都在收，周某这才千里迢迢赶来。周掌柜想要什么药？黄精、杜仲、黄宝、茯苓，只要是赎药，我们都要，价钱好说，比永科堂再高一成。周掌柜要货，总得先看样。自然自然，只是不知沈姑娘这药坊一日能出多少货，货仓在何处？夜里可有人看守？若是货量大，我们也好安排车马。他不是来买药，是来探路的。大单子不是不能做，只是沈氏药房有规矩，外来的客商先看样货，再谈交货。应该的，应该的，好货，果然是好货。沈姑娘若愿意，咱们这桩买卖今日就能定。大买卖急不得。周掌柜先回去等消息。也好，周某等沈姑娘佳音。阿瑶，这几个人不对劲。他们不是来买药的。不是。那他们来做什么？来毁药坊。他们刚才一直看西仓，那就让他们以为西仓放的是最要紧的赎药。你要设局？对，今晚起真货全部移到东边新仓，西仓只放次等空箱和几筐不入药的杂草，门锁照旧，灯照旧点，巡夜故意松一点。去告诉阿朵和岑老铁，暗处加人，所有仓房落锁，火种收好，陌生人一个也不许靠近真村。想回我的药方，那就看看谁先露出狐狸尾巴。西仓照旧亮灯，药箱照旧摆。我守西仓。不，你守东新仓。西仓是给他们看的。这批可是明日一早送永科堂的好货，陆公子亲自要验的。听说值不少银子呢，可得看好了，夜里别出岔子。真货呢？已经移到东边新仓，今晚谁进西仓，谁就是来毁药坊的。你猜他们今晚一定来？夜长梦多，他们比我们更急。动作快些，把这东西撒进去。明日这批药一出事儿，沈氏药房就完了。抓住他们！谁敢动，剑不认人！半夜摸药仓，还真是好买卖。周掌柜不是来买药的吗？深更半夜跑到我的药仓里撒东西做什么？拿下！去请赵伯，我要知道这里面到底是什么。想回我的药方，也得先问问我答不答应。这是毒粉。毒粉若混入药材里，轻则坏药性，重则害人性命。这不是偷药，这是要毁沈氏药坊的命。说，谁派你们来的？没人派，我们只是想偷药。偷药要带毒粉？周掌柜，你当所有人都和你一样蠢吗？搜身。阿瑶，有信啊！这是政府管事的私印啊！政府？京城政府，郑怀安、沈魂香。沈姑娘饶命！我们只是拿钱办事，是京城政府的人给了银子，说只要毁了沈氏药房，就再给我们100两。今夜在场的人都要记下口供。你要做什么？明日一早送去陆行舟那里。政府，这笔账终于该算了。果然是政府。现在，陆公子该告诉我实话了吧？沈大人，晚辈陆行舟，靖安侯府世子。靖安侯府？当年沈大人出事后，家父一直觉得其中有疑，只是郑怀安动作太快，沈家又被远流物领，许多证据被压了下去。所以你来物领，不只是为了药材？是，我来物领，一是为永科堂寻药，二是为查沈家旧案。当年沈大人被指贪墨库银，真正动手脚的人是郑怀安。沈家账册被调换，几封能证明清白的书信也被人偷走。郑怀安这些年步步高升，靠的不是功绩，是踩着沈家的冤案。这是我当年亲手记的账。我的人一直在查，只差一个能撬开政府的口子。如今，他们自己把口子送来了。我要亲手杀了他！杀他太便宜他了，他最怕沈家翻身。
那我们就偏要堂堂正正翻身，人证、物证、旧账、毒粉全都送回京城。周掌柜这些人不能只压在雾里，要让他们信京，在三法司面前亲口招供。我要他们在京城所有人面前还沈家一个清白。我亲自押他们回京，这一次政府压不住。这封信交出去，沈家或许还有翻身的机会。你记账倒是一向清楚。今日之恩我记下，这笔不急着还。这是沈家的仇，也是沈家的清白。启程回京。我们从京城被赶出来，那就从京城把沈家的清白拿回来。这些年，咱们终于等到这一天了。我不怕苦，我只怕沈家一辈子背着这个罪名。姐姐，咱们是不是快能清白了？快了。那你为什么不哭？哭没用，活下去，站起来，把仇人拉下马，这才有用。今晚我守院。守院可以，别乱动。证据去了京城，药房就更不能出错。药房不能乱，沈家也不能乱。政府，这一次轮到你们等消息了。老爷，周掌柜被押进京了，银票、密信、旧账都已经入了三法司。不可能，那封信怎么会还在？蠢货！若不是你当年偷信时留下尾巴，沈家何至于有翻身的机会？当年那些信是你要我拿的。三法司未开审，一切都还来得及。去，让周掌柜改口，证物不能到堂上。可是人证已经被御史的人接走了。只要沈家的案子翻不起来，谁拿证据也只是空口无凭。若真查到我身上，政府会保我吗？老爷，御史的人已经进宫了。该人证成物证。周掌柜，是京城政府给银，让我坏沈氏药房名声，断沈家翻身的路。当年账簇有人动过。沈还乡，你可认得这封旧信？我只是听命办事。一派胡言！沈庭远贪墨一案，实为奸人购货。郑怀安革去官身，抄没涉案家产，秋后问斩。我是冤枉的。沈平香削去诰命，抄没嫁妆，除出沈氏族谱，流放北京韩州，终生不得赦还。沈氏一门罪名尽除。沈庭远贪墨一案今已查明，实为奸人购货。沈氏一门罪名尽除，准返京城。沈庭远官复原职，另赐黄金100两，以慰流放之苦。臣沈庭远谢主隆恩。这里曾被所有人称作死地，可也是这里救了沈家。爹，我们不回去了，好不好？公公，劳烦回禀圣上，臣沈庭远叩谢圣恩，官职臣不受了，沈家愿留雾岭。沈大人，你可想清楚了？想清楚了，京城还了沈家清白，可雾岭救了沈家性命。黄泥沟的药还要往外走，沈家不能走。既如此，咱家会如实回禀。我就知道你舍不得我们。谁说我舍不得你了？姐姐，药房不用关了。阿瑶，以后这条路要辛苦你了。不是我一个人，是沈家一起走。京城还我们清白，雾岭给我们活路。从今日起，沈家不回头了。姐姐，陆公子的车来了。沈伯父、沈伯母，今日行舟登门，是为一桩私事，也是一桩正事。陆家今日依古里纳财，被红帖婚书聘礼，求娶沈家姑娘沈书瑶。陆公子，阿瑶留在雾岭，药房也留在雾岭。我今日来雾岭，不是来带她回京的，我是来雾岭求取运雾岭沈氏药房的沈书瑶。陆公子，成婚不是买一味好药，往后也不会只守着内宅。我知道，我求的从来不是把她藏在谁家后院。话说得好听，若日后你负她，若我负她，沈家可退婚书，永和堂与沈氏药房的货路照旧不变。那以后陆哥哥还会给我看药书吗？你若愿意，我还教你认江南来的药。这婚书，陆公子已亲手写过一遍。你可想好了，我不会为任何人关掉药房，沈家的路也不会只走到内宅里。我知道，所以我来雾岭娶你。阿瑶，你自己愿意吗？我愿意。多谢沈伯父、沈伯母成全。
不是我们成全，是阿瑶自己选了你。那我以后是不是要叫姐夫了？你姐姐点头以后，你愿意怎么叫都成。以前人人都说雾岭是死地，可如今有人走进雾岭，向我求亲。婚期不急，礼数一步不少。3日后，我再按雾岭的规矩来迎亲。陆世子，往后若敢欺负妹妹，我可不管你是什么身份。兄长放心，我陆行舟今日立誓，绝不负她。若有一日我让她受委屈，沈家尽可随意处置我。这话我爱听。我的阿瑶终于苦尽甘来了，娘，以后会更好的。会的，咱们一家都会越来越好。吉时到。1拜天地，2拜高堂，夫妻对拜礼成。想起刚来雾岭的时候，他们都说这是死地。现在呢？现在，这是我的家。那以后，我也守这个家。流放西南雾岭。不，那分明是命运送我回了家。